大家看到的就是这只海螺的心跳。同样都是海螺，为什么它的价格会贵出来1倍还冒烟？那么它贵在哪里？好在哪里？本期视频咱就好好的认识认识它。Hello， 大家好，今天呢咱们继续讲螺啊。来，有谁认识这种螺？这可是在大连地区的标志性海鲜，每个人都吃过啊。本人也是最爱吃的一种螺。不知道南方地区有没有卖的啊？大连人指的海螺就是这种螺，俗称江螺。内陆地区呢有叫油螺的，实际上它的学名叫香螺。那么它和红鲤螺到底有啥不一样？都哪里能吃哪里不能吃呀？解个剖，咱们一探究竟。开整。香螺的特征很明显，螺塔要比红鲤螺更尖更长，螺身通体呈黄褐色，分布着宽窄不一的白色螺带。你要闻一下的话，只有淡淡的海腥味，而红鲤螺夹杂着一种臭烘烘的味道。来，咱们先看一下它的内部结构。先看尾部，从这只螺的尾部特征来看，是只母螺，而且是待产状态。这个黄色卵巢的面积已经快把肝脏压迫没了。这个区域是胃囊，吃螺的时候最好把胃囊摘除。香螺的食量非常猛，胃囊里含有很多的唾液腺液和未消化完的食物，不能吃。这个部位是它的肾脏。其实香螺的肾口感和味道都是不错的，但毕竟是个排毒器官，个人建议不能吃。这是它的小心脏，让你们看一下活体的状态。打开微心腔，这就是它的心脏。来，有多少人是第一次见到海螺心跳的？出来打卡，我看看有多少人。里面的血液含有血蓝蛋白，看遇到空气就会变成蓝色。海螺的心乃大寒之物，不能吃。来，注意看，大家吃海螺的时候都会把又苦又辣的腮下腺摘掉，但是香螺是没有的，你是吃不到苦味和辣味的。再看一下这个腺体，这个部位实际上是输卵管的一个组织，在性腺成熟的时候可膨大形成蛋白腺。蛋白腺由2个部分组成，透明颜色的部位就是海螺卵囊里面的营养物，类似于蛋清。而白色的部位是形成卵鞘的物质，成熟的卵细胞由卵巢经过输卵管，先到达蛋白腺。这时候以千枚卵为单位，会和蛋白腺里的营养物质一团一团的排出体外。然后白色部分的卵壳物质会将卵团包住，形成卵鞘。卵鞘是一种胶性物质，随着时间，卵鞘会变得越来越硬。我们再看一下公的这个部位，就不用多介绍了吧，每个人都知道，里面有一根输精管。公螺的这个部位就是前列腺，也是一个大腺。前列腺可以产生受精液，公螺的精子由精巢先到达前列腺，与受精液一起通过加油腔与母海螺进行交配。这时候母螺会将精子储存在自己的体内，等排完卵再释放精子，最终完成受精。不管是前列腺还是蛋白腺，味道那叫一个嘎嘎香。这个我就造了啊！哎呦我味道绝了！往这儿看，这块就是它的鳃的斜上方像毛毛虫的部位就是修剪器，2个部位都一并摘除，非常的脏，不能吃。重点来了，香螺是凶猛的食肉性螺类，所以它的唾液腺非常的发达。打开肚囊，看这一团子黄色的东西就是唾液腺，必须摘除，要不然吃了就会迷糊、上头、恶心。大家发现没？香螺并没有消化腺，而红鲤螺是有的。这个部位也不建议大家吃，黏糊糊的，而且特别的腥。这个长长的管子是它的掏肛神器——齿舌。齿舌是可以吃的，口感根揪。问大家一个问题，你们认为吃海螺是蒸好还是煮好？这里我要讲一下餐饮物理。螺类的肌肉组织含水量非常低，高温状态下不易发生脱水反应，所以久蒸不老，而且蒸出来的口感会更加 Q 弹，而且味道更加香醇。你就是蒸一个点都不会老。但是一些小型的螺类除外，而贝类则不同。贝类的贝肉含水量非常高，肌肉组织比较嫩，而且熟点非常低。蒸汽的高温会使贝肉迅速发生脱水反应，从而流失大量的鲜味物质，那就不鲜嫩了，咬起来非常的梗，就是老了。所以螺类适合蒸，贝类适合煮。咱们分别蒸一盘，煮一盘，一会儿试试口感。先调个秘制小料汁儿，碗中加入1品鲜酱油、醋、糖，少许清水，再加入香葱末、香菜末、太椒圈、灵魂辣椒油，咯噔匀乎。好了，开始试吃了啊！吃海螺呢，就给大块多一，哎，你吃起来才过瘾啊！这个是煮的，这个是蒸的，咱们分别都试一试啊。来这个，哎，我去，这个柚子就晶莹剔透，完了这个螺钉没出来，哎，好了，螺钉出来，把这个胃囊这块都揪掉，鳃
去掉，然后你中间这块的这个螺脑这块的，你就搁大拇哥这么一挤就挤下来了，啊，你都不用摘，就看这下全下来了，剩下的都能吃了，非常简单。对了，脚盖弄掉，哎，这些都是能吃的啊。然后这个是红李子咱也试一个啊，全给它摘出来。哎呦，完了，这个螺粒没出来，这也是同样的道理，一摘一弄，这个先放这儿。完了，咱煮的咱试验一下再。哎呦我去！蒸的螺啊，明显有一股海螺独有的这种香味儿，鲜香味儿。你煮的就差点啊！你们不信，你回去你们比量，看看是不是这个味道差很多。开灶啊！先来蒸的。它俩这个螺的这个特点也不一样啊。香螺的柚子看到没有？它就是晶莹剔透啊，感觉就是透亮亮的。你这个红李子呢，就是白不呲啦的啊，瞅着就是没有它的颜值好，哎，区别肯定是不一样。蘸点我的秘制小料汁啊，哎呦我去了，老过瘾了。开灶，吃，口感非常哏啾啊，非常鲜甜，而且脆亮亮的。咱再撕一下这个红李子。红李螺就是梗啊，而且就是这种螺啊，它越大越梗啊，你就吃点小的比吃大的强啊。它本身这个柚子就是这种柚子。最后咱们再试一下这个煮的啊，吃。我总感觉我现在牙不行了，岁数大了，真的，哎呀，咬啥都费劲。还行吧，入口即化啊。行了，做个总结啊。虽然香螺呢比这个红李螺贵啊，但是它的出肉率高啊，算起来呢它也没贵多少。而且柚子啊比这个红李螺会更加脆嫩 Q 弹。没试过的小伙伴呢可以回去试一试啊。好了，完了，这期呢咱就到这里啊，感谢大家的关注支持，咱们下期再见，拜拜。柿子每个人都吃过，赶海的时候估计每个人也都赶过。为什么叫柿子呢？因为它真会吃呀！我操，完了，吃我一眼珠子。不仅上面会吃，你瞅瞅，吃老远了，1米不在话下。不仅上面会吃，下面还会吃呢。很多人在吃柿子的时候，咬上一口总是被爆一口泥沙，而且还会有一股子怪味儿，那是你的处理方法不对。那么都有哪些部位不能吃？本期视频咱们就好好的盘一盘它。柿子中文正式名沙海狼，属穴居生活的一种贝类，长得很像象拔蚌，但是柿子的水管没有象拔蚌的发达。实际上，水管就是外套膜原，也就是裙边的一部分。为了适应在洞中的环境生活，防止泥沙灌入到体腔，裙边特化出了这种结构。你看，它的裙边基本全部愈合，在环境安全的状态下，它只会把水管露出水面，进行呼吸、排泄、生殖、交换水体等工作。这个水管和裙边也都是我们的主要使用部位，口感鲜嫩爽滑。有人会问，它的腐竹在哪？它是怎么钻进泥沙里的？来，往这儿看，在它身体下方的外头膜原有一处未完全愈合，有一个孔，这个孔就是给它的脚丫子，也就是给腐竹留的后门。腐竹就藏在身体里，柿子打小挖洞的时候，脚丫子就会从这个孔滋溜一下钻出来，然后利用肌肉的收缩，将身体拖动到泥沙中。它一旦卧沙成功，此地就是它的永久居所，这个洞才是它永久的家。它的壳非常的脆，一碰就会碎。你看这些部位都掉刺了，还有这些地方都是破损。它还有个地方也非常的脆弱，就是裙边这个位置，轻轻一捅，噗，捅漏了。这两种情况的后果就是泥沙会在这些破损处被灌入到体内，你要是连壳煮的话，咬上一口就会爆你一口泥沙。所以吃柿子的时候一定要开壳取肉，好好处理。好了，我们再看一下它的内部结构，看看到哪里能吃，哪里不能吃。这两个点位是它闭壳肌的所在位，比较靠里，用刀挑断。大家有没有注意到，你们在吃贝类的时候经常会发现有这么个东西，尤其是吃白蚬子的时候，煮熟了这个就会脱落，不小心吃到嘴里会很硌牙。那么这个部位究竟是啥？能不能吃？
它是双壳贝类独有的运动器官，叫开壳韧带，由胚胎期的外套膜的部分形成，经变态发育生长形成了这个部位，弹性十足，分凸面的外韧带和凹面的内韧带两个部分组成。说白了就是两个弹簧。很多人都认为贝类的开闭壳都是由背柱来完成的，其实是不对的。背柱只起到一个闭壳的作用，开壳则是由韧带来完成。当贝壳关闭时，闭壳肌收缩会给外韧带一个拉力，会被拉直，而内韧带则被压缩。当贝壳张开，闭壳肌放松，外韧带就会被收缩，而内韧带则慢慢的扩张，一点点的被拉直，这就形成了贝类在水中两壳微微张开的形态。韧带是一个柔化的蛋白质胶质结构，吃了倒没啥危害，但不易消化，咋吃进去的咋出来。来，往这儿看，它的外套膜很薄，但是外套浆的空间很大，能够存储更多的海水。当肌肉收缩时，就能造成更大的水压，所以翅子才能吃出很高的水柱。打开外套膜，一丝一丝的部位就是它的鳃，会含有很多的泥沙，不能吃。这个部位是它的嘴，有嘴就会有裙瓣。哎，筋杆，又发现筋杆了。这根筋杆的质量不错，一会儿品尝一下。这两个小黑点是它的肾脏，非常的脏，不能吃。肾脏的下方是心脏，大寒之物，不能吃。这是它的肠腺，里面会有很多的泥沙，不能吃。重点来了，翅子的内脏里水分含量很高，而且生殖腺和肝脏也不发达，主要是它的胃容物会有很大的异味，巨腥无比。海边人基本都不吃它的内脏，所以翅子能吃的部位只有水管、裙边、闭壳肌。要注意的是，处理水管的时候一定要剪开，要不然里边会藏有大皮嘎。皮也要扒掉，生扒不行，扒不掉，必须用开水烫一下，20秒即可，轻轻一撸就撸下来了。最后用盐水搓洗，去掉翠儿和粘液，这就处理好了啊！开灶。翅子最好吃的做法就是涮，就用这个小白锅，简单方便，放点羊肉片、韭菜、菠菜、大白菜、粉丝儿啊，万物皆可涮。我涮翅子啊，不超过3秒啊，看这个大，1、2、3，哎，好嘞。然后蘸点这个火锅调料，味道呀非常的 nice 啊，非常的鲜溜，鲜嫩鲜嫩的，而且你能吃出来一种甜味，口感呢非常爽脆。千万别煮时间长了啊，煮时间长它就老了，吃的就是一个嫩劲儿。筋杆你们尝过没？筋杆放时间长了它就变硬了，看像塑料似的。如果你要是刚开出来的啊，它是很滋楞的。哎，我给你们生吃一个啊，尝尝味道。有咸淡味儿啊，不是入口即化啊，它是有嚼劲儿的。来个熟的啊，涮一下。哎呦，好嘞，熟的啊，它会更脆啊。没有什么外味儿，就是鲜味儿，有点吃鱼翅的感觉。你们可以尝试一下，这个在大连岛城的火锅店是一个很有名气的小海鲜，必须尝一尝。好了，本期视频呢就到这里啊。想了解更多的海鲜知识，关注老郭，咱们下期见，拜拜。